亲爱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老三，欢迎大家收看今仔日的节目，是《团导师》最后一章哦，十二章，啊，咱要用两集来将这个《团导师》来做一个结束哦。搁一摆强调，咱来想想，照来讲《团导师》，因为《团导师》是上较有智慧的所罗门王所讲的话，伊的人生的经验，虽然是咧讲所罗门王的故事。怎啊啦？揪出来讲团导师，团导师讲了了，咱要赶紧阁转来继续讲所罗门王后代子孙。你看伊体会遮济啊，伊讲日头下面拢无新的代志啦。啥物叫做康熙？一个人真有能力，真有智慧，伊将伊个国家管理甲真好，治理甲真好。但是后来要接的人会做了安怎？我嘛唔知啊，这都是足康熙的。结果拢我讲到，你敢知？哦，真正后来。因老爸传予伊这么强的一个国家，大卫王朝就是以色列因有史以来上界强的一个王朝，交在伊的手中，伊佫交因囝了，这个国家怎撇开？哦，怎撇开？怎分裂做两个国家去啊？所以伊所忧虑的，伊所看的，真正变作真的啊！所以这是伊人生的经验，所以当时的人生经验这么丰富。已经有经过财富，有经过名利地位，享受这么多东西，也有很丰富的良性的经验了后，他得到的结论是什么？就写在十二章。在十二章就是最后要写一个结论，任何论文报告到最后一定有一个结论，那个结论就是最重要的。所以十二章重点是什么？十二章最重要的就是在说，咱就趁少年，趁少年爱去找找上帝，趁你少年去找找上帝，你就找到人生的答案。趁少年的时阵，你找到上帝，你的人生就找到解答。因为答案拢在上帝遐，上帝无将一个标准答案给咱每一个人，而是给咱每一个人家己去甲上帝讨。你的答案，上帝甲一条给你，哦。上帝按照每一个人将那个无同款的答案来公布，让咱的心体会得到，爱去找上帝。所以十二章就讲啊，趁少年，趁少年来敬畏上帝，卖等甲老。所以十二章内面呢，用真侪文字咧形容，什么叫做老啦？一字老字也无够，伊一个。享受荣华富贵一世人的一个大财主，伊一个将来无人像伊这么聪明，将来唔捌像伊捌遮济物件，世界各地人拢来找伊，要来求学问。伊一个这种人，等伊老的时阵，伊安怎形容伊家己呢？伊讲什么叫做老？伊讲老哦，老就是这个世界吼变黑暗。为什么世界变黑暗？因为你目睭歹啊，目睭歹啊，什么叫做老？讲安奈无开电火，我咧到遮来有开呢。咱电火有开，伊一摆来讲安奈无开电火，老啊啦，哦，啊会畏光啊，哦，卖光线奈遮强，老啊啦，目睭歹啊，哦，咱来这个目睭人吼，已经无像以前遮尼敏感啊。啊，这目睭人吼，伊无法度对光线的感受吼，像以前遮尼清楚啊啦。老啊啦，目睭模糊啦，哦，啊，目睭吼老，那个老花眼啦，花啊啦，目睭会花啦，看代志吼无清楚啊啦，嘛甲咱提醒啦，咱老啊吼看代志卖阁遮绝对啊啦，咱少年时啊看代志看人拢真准，迄是少年啦，老啊啦，时代在改变啊，咱的看法吼也无一定合乎咱这个时代啊啦，所以老啊咱做些。咱对做些代志看法咯，爱养修正，吼、哦，爱养修改啊，这就是叫做老，真现实。所罗门王讲，什么叫做老？老就是你的人生已经是本来是有力的，即卖呢已经无力去啊，这叫做老啦。啊，即卖当形容做啥物？敢若像咱这个两骨吼，两骨本来是直的啦，啊老的时阵吼。会弯翘啊啦，老人就是安尼，老人就无法度，未救未得啊啦，哦，会弯啊啦。啥物叫做老？老就是吼，较早的迄个生活是磨磨，哦，
迄老就是安那，无力啦啦。啊，其实伫咱的生活上，啊，伫咱这个生理上，迄、那个磨磨就是喙齿啦。哦，物件咧拢可以磨嘛，喙齿咧磨，喙齿落去啦，喙齿少啊，啊，剩的喙齿完了无力啦，啊，无法度通消化这物件。哦，所以咱食物件定的吼，未补一啦。什么叫做老？土豆未补啦，甘蔗未加啦，这叫做老啦。所以对所罗门来讲，老是一种，唔是跟他讲啊，我年纪大，迄一种足深刻的感受，就是讲啊，以前大鱼大肉，今麦拢未吃一啦，就是这个意思。什么叫做老？哦，胆固醇哦，你今仔人哪有咧？你今仔人咧吃讲哦，胆固醇哦，无可能嘛，今仔人咧做你吃嘛，哦，今仔人咪讲。哦，血压高哦，血压无爱注意，血压无买嘛。伊那哩做你食嘛，上面乱七八糟做你食嘛。你那人那过中年了，卖讲老嘞。我哩四十岁爬起了，你咧食物件要注意嘞。海产袂当像以前安尼食甲遮尼济啊嘞。咱老袂堪说像少年时啊食甲遮尼刺激嘞。啊，迄咱一日老物件小可食一日无掉尔吼，食一日无啥，无应该食啦，加食过吼，无得啥物痛风啦。哦，阿那无吼，高血压、糖尿病，啊、哦，上面血脂肪，上面病都拢来啊啦，这叫做老啦。虽然物件足好食，咱已经袂堪去食遮济啊。那以前少年时啊，去食这个蒙古烤肉，啥货叫做蒙古烤肉？哦，迄去年拢肉，迄规道拢肉，吼、哦，鹿啊肉、兔啊肉、牛肉、羊肉、猪肉、鸡肉。佮有啥物三枪肉，拢会使。你一块皮料哩，在你个个去了，师傅他妈甲你吼，内面个西洋来甲你擦擦擦，擦到一半出来，食饱来佮第二半。我较早咧食即个蒙古烤肉吼，入面尔吼，拢食咧差不多七八半才有出来呢。哈、啊，哎、啊，讲我开店惊你食，因讲迄棒球队有无？迄职业棒球个啦，迄球员啊，啊佮有迄个职业篮球个即个运动员都对啦。伊讲，迄一届去尔，迄少年啊，佫拢十几岁，当咧搞食，拢哎，食二十半，你敢知？惊死人！迄咱想讲奇怪，哪有可能食遮济？吼、哦，咱老啊啦，少年啊，食无大食啦。咱老啊，咱自然袂去食迄种店啊。吼、哦，咱就知影讲，迄钱拢加开啊嘛，无需要开种冤枉钱啦。少年时啊，尔去迄种自助餐，去到较高级的店，看到鸡卵糕无？哦，草莓啦，巧克力的啦。哦，什么有诶无诶吼，足侪即大家来食较欢喜个。你即马去了，结果你食一块，伤甜啦，伤甜也未使，伤咸也未使，伤咸也未使，伤冰也未使。啊，你看我可怜啊，未啦。所以对所罗门来讲，什么叫做老？因为过去伊一生食过太侪山珍海味咧，所以即下物即马即下物件，敢来当看人未当过食，伊讲啊老啊啦，这叫做老啦。伊讲。咱人生唔好等到迄个时阵才来后悔啦，所以足深的一个体会。伊讲，啥物叫做老？就是知啊，鸟仔咧叫，啾啾啾啾啾，啊，你就爬起来。哎呦，哎呦，安尼才早到天光啊，这叫做老啦。少年时哦，卖讲啥物鸟仔咧叫啾啾叫哦，眼睛啊，睏十几下都叫袂起来哦。我甲你讲，迄少年啊，我讲你较早起来有啦，有闹钟无有啦。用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四个，迄规房间作势闹钟叫袂起来呢。迄哪里好好困？迄少年时啊，外口困呢。迄个问讲有啥物兴趣嗜好，跟他写一个睡觉安尼。咱想讲奇怪，即、這个人生哪有啥物意义？迄就是少年啊，伊有本钱啊，伊会堪即困啊。咱老啊啦，知影讲就志无济啊啦。搁迄个阳光通困哦，迄透早四点有无？四点啊，知影啾啾啾啾啾啾，迄鸟仔咧叫。哦，因为鸟仔先啊，较早起来，早起的。鸟儿有虫师嘛？吼、哦，伊透早起来要去食物件，啊奇怪，啊咱老只早起来是要创啥？但是无法度呢，伊安尼啾啾啾，咱就爬起来呢。吼、哦，啊那还未食了时，较早咧差不多四点五十，将近五点，迄鸡仔喎，哎咕咕咕咧叫的时阵，咱就醒起来。少年时啊，唔是啦，困到牙齿要甲拱下声，伊还阁唔起来；困到甲嚷甲骂，骂甲拢无尊严嘛，还阁唔起来。什么叫做老？啊？真敏感啦，哦，真敏感啦，啊吼、哦，手吼、哦、无力啦啦，掼一个重的物件吼，就咧喘啦啦，啊，啊有啥物骨质疏松症啦，哦，
骨头也袂使啦，啊袂堪要小可跋倒啦，那跋倒都爬袂起来啦。哦，啊，什么就装这个什么叫人工关节啦？啊，那到什么助听器啦？哦，啊，造什么？有当个这个心脏的问题哦，心率不整哦，啊嘛都要到一个机器里去啦。啊，行路爱压这个叫做助行器啦。哦，压一个安尼，好咱帮助咱行路的啦。哦，啊老的时阵会惊中风啦，啊惊咱这个脑筋哦会劈开啦。啊，足济问题哦，哦，啊老吼、哦、手啊会错啦，袂稳定啦。哦，你手是咧错啥？老啊啦，哦老啊就是安尼啦。你看，对所罗门王来讲，那是何等不堪的一个画面。就以前我少年的时阵，伏地挺身一背开始，拢无问题。老啊啦，哦，下落也袂起来啊，啊，起来爱人欢爱人扶啦，老啊，迄种感受是非常非常的深刻。什么叫做老啊？团队书十二章形容，讲坐踮咧窗仔门边咧看外口，迄叫做老啊啦，哦。那少年的时阵出去佚佗啊啦，即马老啊啦，无力啊啦，讲今后来佚佗哦，唔免啦，恁去就好啦，多谢啦，干那看恁孙弟仔咧走尔啦，咱坐轮椅啊，哦，咱坐伫房间，坐伫客厅，啊，看外面其他路人行来行去，行来行去，少年时啊看这个辣妹行过，个个哭死啊喎，安尼讲哭吼，老啊啦，干那看尔啦，连想你也莫想啊啦。老啊，所以这种种的感受对所罗门来讲，哦，我唔敢想，我也有今仔日，以前的我唔是安尼，这叫做岁月无情啊，时间是好恐怖的一个杀手啊，哦，所以无论你以前偌厉害，无论以前动作偌紧，老啊，讲食老爱人老啦，哦，所以对所罗门来讲，伊讲人生上界斩见就是老。所以人生上界大的地位就是趁你也未老进前，紧嘞，把握机会做有意义的代志，趁着少年的时阵，纪念这位创造咱的上帝，这就是人生上界有价值的代志。把握现在会走的时紧走，会食的时紧食，会跳的时紧跳，趁你有力的时阵做一挂有意义的代志，免得有一日。当咱的岁月慢慢过去了，咱开始的悲伤啊，所以种对老的感受啊，我相信每一个人有一日拢会拄到，吼、哦，所以呢，参考所罗门王的感受。哎，休困等下了，继续来听。欢迎回来老三的节目，来咱这段来讲，人生总是有老的一天，但是较聪明的人就是趁迄天也未到进前，咱已经人生有真侪美好的经过。所罗门讲这话，请你唔好忘记哩，伊本身的人生经验是非常丰富的。虽然的人生经验就是要真丰富，咱才会当体会到过去人所捌体会过，只是咱卖去犯伊的错误。安尼，这个话边阿讲，也就是讲，咱一个读圣经的人，并唔是代表讲，咱就无爱智慧，咱就无爱金钱，咱就无爱地位，而是讲，咱会当享受金钱带来的快乐，咱会当享受地位所带来的成就感，咱会当享受咱的权力带来的这个管理的迄个快乐。但是呢，咱嘛会当撇免金钱所带来的迄个忧愁。会当片面权力所带来迄个腐化，咱会当片面。圣经写些物件，咱就是爱咱经好诶学习，啊将即个无好诶，咱爱甲拄掉。要那无，哈就写遮济。圣经就只要，啊你写一个金钱是万恶之首，安就好啊嘛。其他啰嗦遮济，何必所罗门能够写到十二章？这个人生的道理既然这么简单，就写一章就好了嘛。
结果大家讲拢唔免追求这物件嘛，做怣人上介好嘛，唔是啊？规个传道书伊嘛是甲咱鼓励讲爱追求智慧啊。规个传道书内面，伊嘛是甲咱讲，咱要认真去做啊。伊甲咱讲，咱认真去做，后代子孙是好是歹，迄是因的代志，咱要对咱家己这代来负责啊。所以到最后，你发现讲传道书讲的敢那亲像真消极，但是其实伊背后是真积极。就是叫人讲，袂当带着伤过济的期待，是无实际的期待。咱应该爱脚踏实地、实实在在去做，去经历上帝的恩典。该祝福予你的时阵，上帝自然会祝福予你。你若要当火烧，上帝会予你当火烧，但是毋是予你痛苦。你要金钱，上帝予你金钱，通分予人，毋是你家己享受。上帝不是要让我们忍受那个金钱带来的压力，不是，上帝是欢喜舒服。所以你要相信这位神是一位更真更活的神，我们就自然的相信说这位神是在我们的生活中跟我们有对话，是生活中跟我们做伙在成长，会陪伴我们走这条人生的路，是真真实实的一位神。当咱事业拄到困扰，这位神会甲咱指点；当咱身体健康拄到损失，这位神会看顾、会保守。这个神就是在咱的生活中甲咱行做伙，这种才叫做信仰。所以当伊咧讲老拄到这问题，这是咱每一个人拢会拄到。但是你甲用另外一个角度来想，如果你老的时阵，那跟你问讲，这个物件你捌食过无？唔捌。哎，后少捌去过无？唔捌。啥物碗糕你都唔捌。啊，恁这个人生是不是又过是另外一种空虚呢？虽然到最后是咱发现讲，该做应该都爱去做。所以呢，用真实这一个角度来想，为着话咱老的时阵，卖有足侪遗憾，应该趁咱少年的时阵，你卖跟他想讲啊，我都唔捌谈恋爱，哦，我都那谈恋爱都爱一摆都爱成功。其实不是这样的，其实就是说你要真健康，当然是一个过程，可能我们国小的时候也有暗恋老师啦、哦啊、可能我们初中的时候会谈这个乱七八糟，我们以为是轰轰烈烈，其实是乱七八糟的乱爱，这都不要紧，只要我们不要在那个乱爱的中间去伤害别人，因为上帝为我们所做的事情会给我们心烦，这点我们一定要记在我们的心中，一定要放在我们的脑海、哦、如果是这样，你说我基督徒可以带别宗吗？当然会啊，上帝若是赐我给你带别宗，哪有你不只要你不要进去说带别宗才叫做幸福，这样就好了嘛、啊、你带公务感谢主，哎呦你去带别宗感谢主，你在台湾读书真好啊，哪有你不好，没比人家好、啊、你若有机会出国留学，这样也真好啊，啊、有机会出国佚佗，真好啊！啊，我拢无机会通出国呢，伫国内呢，安尼嘛无较不行啊。所以咱基督徒是足自由的啦，咱咧读圣经的人，咱是足自由的啦。那该咱捌的代志，咱自然会捌啦。无一定讲出国就较赢人啦。你莫因为你无出国，你就自卑啊。要么莫因为讲你有出国，你就感觉比人较了不起啦。有机会出国，你就欢欢喜。那有机会通食大餐，你就做你个食。啊，那拢无，干那食糜，干那食馒头，干那食这个真这个粗，人讲叫做粗茶淡饭哦，食这个真粗的这个食物，啊嘛无要紧啊，迄嘛真健康啊，凡事感谢，凡事感谢。哦，那咧赛跑车，好无？好啊，咱一个基督徒，咱的事业和上帝祝福，是不是咱就是应该赛一台迄个两公车？唔免安尼啊，踏头安尼，你会当赛变路，你就赛变路啊。上帝我嘛甲你讲，咱赛变路的人，咱唔得去奉献。你去奉献，你即个金钱会当帮助别人啊。哎呦，需要帮助的人帮助不了呢。咱唔免为着别人生活伫痛苦中，咱就一定袂当过品质较好的生活。你若有感动奉献，当然上好嘛。迄个即个代志就袂当免去讲一个嘛。你基督教，你圣经袂当讲规定讲你趁钱的人，你袂当享受嘛？只有讲你趁钱的人提出来分人嘛？哦，啊是毋是分家你拢袂当使变路？无嘛，
唔是遮恐怖的嘛，唔是硬性甲你规定嘛。哦，你若讲我想要享受一个赛跑车的快乐，是安那袂使？人无甲你规定袂使啊。哦，所以基督徒是非常之自由，只要有一日你老的时阵，你卖感觉啊，我迄阵应该吼卖遮自私，家己赛遮好的车，啊，其实还佫足侪人拢无门通车。你老你卖后悔就好啊嘛，你拢了解家己在做啥？哦，你拢足清楚。卖只要大汉了，才感觉讲我做足侪唔对的代志，你卖安尼嘛？你只要少年的时阵，你想我清楚，咱所要过是啥物款的生活？哦，你要挂劳力手表，甲你要挂这个卡西欧手表，在你拣嘛？上帝并无讲咱信主的人敢来当戴这个卡西欧嘛？无嘛？上帝无规定讲咱基督徒敢来当骑卡达车嘛？无嘛？哦，所以这个信用，这个主要就是讲。你家己感觉讲，你要安怎使用你的金钱？你要安怎样活在这个世间，是一个自由的。所以你快快乐乐过你的日子，莫常常有迄种罪恶感。因为我足侪基督徒拢真有罪恶感，真够制造罪恶感。不但家己有罪恶感，我那去制造别人，我那真有罪恶感，这才是真无必要。哦，这个人对唔对？上帝灵自然对伊的心中。会来跟他讲话啦，无需要咱加报啦。所以咱一个人老了后，要安怎样，卖感觉是一种痛苦。我想这每一个人是无同款，这点一定爱讲个大家清楚。唔是基督徒拢总过同种个生活，迄些是足无聊的。好，后来咱这节目就到这，咱最后的一集要来讲《传道书》，就伫后集，会给你继续来收看。小老三嘛，我感觉吼，真正《传道书》这个作者所罗门吼，一生的遭遇才是足济人真阴险的呢。你看，佮好个吼，佮做王，佮安尼身躯边这么济查某人，唔知你上阴险的是多一点吼？以前我上阴险，当然就是像我这么烟斗飘飘的人，都是爱有真济查某囡仔的身躯边啊。但是自从我读过一个故事了后呢，哈，哇，观念就改变了。啊？故事有咧甲你讲，一个查甫人有真侪查某囡仔是衰尾的代志吗？啊，你有所不知啦。这个故事呢，讲以前伫一个国家，这个国家真保守咧，所以有一摆这个国王呢，将伊国家内面三个法官甲叫过来，对因讲。我听讲一个足无好的代志发生，就是咱国内有一个人，伊不但家己有一个某，伊伫外面呢，另外还佫有两个某啊。这个代志实在是败坏咱国家社会风气，所以我命令恁三个法官，爱想办法，甲判一种刑，予咱全国的百姓，大家拢会惊着，安尼呢？我只会和你继续做法官，否则你若想不出真好的方法来甲管家处罚者，啊，恁法官吼无够资格，就卖个做咯。吼，这三个法官听到国王的命令，听一个皮皮错，回去呢赶紧研究，看用什么款的方式会当抬价啊价高啊。嗯，对吼，这是什么款的方式会当吼？全国的百姓看到拢会惊，剁手指，好不好？迄带遮侪某吼，那个剁手指，啊那无吼，咱家咱来做太监。喂，老三，看未出你表面上正人君子，你所想的步数，我都不理啊，老三啊，哈。无啦，你讲安尼，咱就是在收一个步数，和咱全国的百姓吼，啊，大家安尼看到迄种方法会惊咧，啊，无想出啥方法，你甲我讲。这三位法官呢，无眉无日伫遐想，确实我那是想无啥物好的方法。因人哩讲足残忍的方法，但是呢，想想咧讲，这要对全国的百姓拢产生这款的警告的作用，可能吼也无介迄个程度啊。想来想去，最后呢，哈，因想出一个真好的办法，因就去对这个国王讲。讲啊，
我想起一个办法咯。啊，阿老三，即马你来做讲。我啊，好好来，我是讲，啊来。哎，林三法官，想出什么方法了无？一边讲，我先想出一个真好的方法咯。好来，您讲，想出什么方法？方法若无够好吼，林三我太头。我想的方法就是，我决定命令这个查甫人，爱将这三个太太拢带倒来厝，大家爱住做伙，袂当分开住。什么？这个叫做处罚？哈？哎呦，这个哪叫做处罚？这样呢吼，家己足爱这个方法嘞哦，啊，也巴不得会当安尼做嘞，安尼干嘛好过？放心啦，你等你看吧。结果啊，真正伊将这三个人带倒倒来，敢不真有出代志吗？故事结局就是，无个一礼拜，这个查甫怎啊掉头死去了？啊，这恐怖！无错，表面上看起来真幸福个代志，往往无像咱所想的这么顺利。唔相信的观众朋友。做你娶三个某，娶倒来厝看卖，你就知影啥物叫做幸福。那我小老三，我是唔敢吼。阿老三，你去试看卖，我先走吼，拜拜拜拜。这个代志叫我试，我才不爱咧。拜拜拜拜。